从事软件开发工作性价比最高，但如何能快速掌握一门技术？字不如表，表不如图，图不如视频。从今往后，我就是你身边的 IT 讲师。学编程其实是一件很苦的事儿。我的目标是够全、够新、够精。听高老师细说 PHP。大家好，我是兄弟连的讲师高洛峰。大家好，我是妹子。妹子，上节课呢，咱们学了这些逻辑字符，对吧？那逻辑字符是把多个条件连在一起用的，对吧？那可以有逻辑与、逻辑或、逻辑非、逻辑异或，对吧？那逻辑运算符连接的条件的时候呢，两边必须是布尔型的，得到的结果也是布尔型的。如果是其他类型的呢，它会处理成布尔型的，对吧？那咱们已经了解了这个逻辑运算符的一些特性，那咱们这节课为什么还要讲逻辑运算符啊？就因为逻辑与、逻辑或它会有一些特性，特性在哪呢？就是两个字。看一下啊，特性交集。特性在于什么？这个逻辑运算符号，它的特性在于可以短路。短路。对。就是典型。对，妹子说了，那个阳极和阴极。正极和负极在接触的时候，对吧？直接接触的时候，是不是就会短路啊？但这个短路和那个短路也差不多，就让路途更短嘛，对不对？比如说两个没等到灯的地方，直接线接接触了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就是路途变短了？那有可能出问题，对不对？但这里边呢，短路也是让路变短的意思，但是呢，它不会出问题。什么叫短路呢？前边还记得咱们研究过这个词吗？和这个词吗？对不对？这个咱们也叫 and， 这个咱们也叫个或，与和或，对不对？这俩会短路，短路在哪儿？咱们说了，逻辑与必须是两边条件都成立，是这意思吧？是。也就是，比如说 ，dollar 非大于五，并且 dollar 非小于一百，是不是这样的情况？那现在问妹子，你看一下啊。这个现在怎么样 ？A 大于五 ，A 小于一百。那如果 A 是一，如果往下写吧，如果这个 dollar 非等于一，啊？一小于五。对，一小于五，这个条件成立了吗？这条件是不是成立了？下一个。那对于逻辑语说，两边必须全成立，是不是才成立？对，对吧？那如果第一个都不成立了，它有必要执行后边吗？没有。它就少执行了一步，对吧？也就少走了一步，那路是不是就变短了？直接看到结果了，这就是短路，路途短的意思。明明它两边都得执行，但是如果前边都不成立了，后边就算成立，整个表达式它也是不成立的。所以他就没有必要去执行后边了，让路途走了一个短的捷径，这叫短路的意思。大家明白这意思了吗？所以呢，逻辑语这块前边如果成立了，后边就不去执行了，对吧？那对于或运算符，它短路在哪儿？或运算符是不是两边只要有一个成立的，整个表达式就成立？那比如说，还是同样的这个运算符号，看一下，如果把它变成或的符号，对吧？然后这个变量 dollar 非等于八，看一下。那如果按正常不短路走的话，是不是得先判断于这个 a 大于八成立吧？再想判断这个 a 小于一百是不是成立了？但是呢，或运算符有个特点，只要一个成立，是不是就成立了？但是这块你看 a 大于八是不是成立？后边它判断整个表达是不是都成立的？所以它先走了第一步，一看成立，后边就根本没执行。是不是路途变短了？是，所以有这个特点。这些特点呢，是咱们经常用到的。那现在，经常用到的在哪儿的地方呢？比如说，咱们后期打开文件呢，或者连接数据库啊，经常会这么写。有一个叫做 DIE 的程序，它会干嘛呀？
输出并退出程序，对吧？输出并退出程序有一个这个特点 ，DIE 输出并退程序，也就是在它下边输出的任何数据都不会显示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好吧？嗯。对。看一下，也就是localhost test.php， 看这输出并退出程序，对吧？后边那一输出了吗？没有，执行到它已经退出了。所以咱们经常用这个做一个实验或什么呢？比如说后期打开文件连接数据库，经常都会这么做，会这么做 ：double for MySQL， 比如说 ink link 等于什么呢 ？MySQL 下划线 conect 连接主机是localhost， 对吧？用户名是 root， 密码比如说为空的，对吧？然后后边直接 ordie， 这边写着对，数据库连接失败。像这样的代码经常使用的就是或者短路的功能，什么呢？或两边只要是前边如果成立了，是不是就没有必要执行后边了？如果你是连接成功的，是不是就成立了？是成立的，后边是不是没执行？如果前边连接失败了，是不是开始执行后边？执行后边是不是就提示连接数据失败并退出程序？因为数据库连接失败了，下边对数据库操作是不是就没意义了？就在那退出程序。这个使用的是不是就短路的功能？对吧？当然你这个符号也可以用什么？这个。但是像这种表达式不放在 if 语句的时候，你使用这些字母感觉会更好一些，对吧？咱们在 if 语句里边这样 ，dollar 非什么或者 dollar 不 b， 这样的话放在这儿看上去更顺眼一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字母和这个有使用的时机，当然了，它俩就是一样的意思，在哪使都行。这个呢，看个人的习惯，好吧？大概明白短路的意思了吧？明白。那我给妹子出一道题，看这块，dollar a 等于零 ，dollar b 等于零，然后如果 dollar a 等于三，并且 dollar b 等于三，然后我要 dollar a 加加 dollar b 加加，然后输出 dollar a 和 dollar b 各是多少值，中间用一个连接 a 和 b 的值，程序很简单，跟我说一下结果。零和零。零和零。对呀。妹子这么聪明，你给你想一想。等一下，看错了。A 等于如果等于三，对吧 ？A 等于三，变成三，三的话，大家也可以趁这机会想一想。真的。看到没？有算出来的了。都为真才。刚才有个观众朋友说是四和四，不对。那个都为真才。哎，有个观众朋友说对的，输出的结果是一和一，对吗？是四和四，对吗？看到了吗？对。现在我给你改成这个。一个四还不知道咋回事，改成过了。都可以是短路的意思，再给用或做更合理一些。那比如说，我给大家解释一下，这个考的知识点非常多，不是说一眼就能看得出来的，听懂吗？首先有一个问题是咱们没讲到的，什么呢？优先级的问题。对，这块不是判断的是 A 等于三和 B 等于三，看到了吗？不是等号 ，OK？ 对，是赋值运算符。赋值运算符的优先级是最低的，基本上，因为都要表达式算完之后，最后把结果赋给前面变量，是不是这样的？所以这个表达式你单提出来是这样的结果。如果你这么看，是不是
负值用积是最低的，是先算完这边再算到这边，对不对？对吧？嗯，所以呢，获得用积会比等的先高，是不是先算这边，最后是在负值的？然后咱们再想一个特点啊，三，对于转成布尔型的时候运算的时候，能不能代表真？啊，那或执行了吗？后边是不是短路就不执行了？所以这考的知识点，优先级是一个知识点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或短路是不是一个知识点？那三执行完之后是成立的，后边是不是就没执行到？那没执行到，你想象一下，逻辑运算符或做完的结果是什么？算完的结果？对，逻辑运算符得到结果不就布尔型的吗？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它成立的，后边根本没执行，结果是处付给 A， 对不对？然后处加加，记住前几节课刚说过，布尔型不参与加加运算，对吧？所以处加加还是处，那输出处是一，哎 ，A 是一出来了吧？后边这个 B 等于三这块，后边这块怎么的？短路了，根本没执行到，没执行的话 ，B 是不是还是零？对不对？那整个表达式是不是真就能进来？能进来的话，零加加是不是一？所以我说这用或运算这个是比较合适，对吧？那这个结果大家可以再考虑，知识点有这么几个：布尔型加加不起作用，对吧？所以这个如果用微大部分打印的话，它是一个处，它不是什么，不是真，不是那个一，清楚吗？啊，现在我可以这样啊，微大部分打印。刀飞，你看一下，它的结果是布尔型的真，所以真输出的是一，是这么来的。后边为什么 B 不是三，已经负上三了，为什么不是四？对吧？为什么？因为它后边短路了，没执行到，所以考虑一个短路的知识点。所以呢 ，B 就是原来的零，加加是这个。那为什么说前面我说过用安德福做实验不合适呢？因为安德福做实验，你想想。前边成立了，是不是也得判断后边成不成立啊？所以两边都执行了 ，B 被负上三了，所以是一和四，对吧？那是没有短路，所以当时这实验用或比较合适，好吧？那这个例子呢，我相信看到没？有一个在挠头了，肯定没听明白。那你反复看一下咱们的视频，对吧？把它弄得明白一些。如果实在弄明白了，妹子是不是明白了？明白。啊、嗯，给妹子联系我哈。对，联系妹子，然后顺便还有意外的收获。那咱们逻辑运算符咱们就教到这里，包括它怎么用和一些特性，也是那句话，现在有可能说你稍稍迷茫一些，后期这都是天天用的东西，对吧？所以你肯定会掌握的，所以呢不要说因为这些知识点说不太理解就放弃了，对不对？还要继续努力，通过多做东西把它掌握，好吧？然后怎么联系妹子呢？你可以加我的微博，对吧？然后在我的微博里边，你可以找到妹子是关注我的，我俩是互相关注的，我俩总互相关注着，所以呢，通过我的关注的，你就能找到妹子，挺曲折的，对不对？好，谢谢大家，那这节课就到这里。